走了。哎，你等一下。这个该不会是你家吧？大过年的，你要带我去见叔叔阿姨？不行，我害怕。来不及了，你都已经走到这儿，来不及。不行，哎呀，走了。讲真话。爸，回来了。这是我女朋友夏林熙。叔叔好。好。冒昧上门打扰您了。哎，怎么会？不打扰，欢迎啊！过来坐吧。你小子说要带女朋友回家，我和你妈还以为逗我们开心呢。幸亏啊，我和你阿姨有所准备。你们等着啊。哎，好，爸你们先忙，坐吧，乖，饭快做好。早点告诉我呀！你要是给我讲，我早准备好了，就不会这么失礼了。不用准备，你已经很完美了。哎，这叔叔阿姨怎么知道我要来啊？我跟他们说的呀。爸，我一会儿带女朋友来家里吃饭。你为什么不跟我说呀？你要是早点告诉我的话，我在来的路上可以带点礼物过来。丑媳妇迟早要见公婆的，更何况你还那么好看。哎呀，没个正经。你妈妈做菜呢，一会儿就好啊。好，来，先喝点茶水。爸，我来吧，我来吧，他还没吃饭呢。哦，那不能喝茶水，这个空腹喝茶呀，对胃不好，越喝越饿。喝点白水吧，喝白水吧。先给你女朋友倒啊！别，先给您倒，先给您倒。哎，你坐呀，坐。好。哎呀，小溪来了呀！坐，阿姨好，当自己家一样，千万别客气啊！阿姨您叫我小溪，我听着很亲切。小溪呀，我早就知道你，所以看着你啊特别亲切。阿姨知道你喜欢吃茄子、白菜、鲫鱼、胡萝卜，还有甜的西红柿，对不对？还有不喜欢喝可乐，喜欢喝牛奶，是吧？这些啊都有备了。不知道今天啊合不合你的口味？一会儿啊都尝一尝啊。好。哎呀，坐吧。这椅子是弹簧吗？弹上弹下的，坐吧。我还给你做了我们自己家种的红薯，哎，一会儿你都尝一尝，我给它剥一个。谢谢。跟我到厨房去端下鲫鱼。好。慢慢吃啊。怎么样，我爸妈？你怎么知道的那么清楚啊？这话问的，什么事儿我不清楚呀？但是叔叔阿姨给我准备这么多，我空着手来，真的会显得我很没有礼貌的。会的，我爸妈不在意这些的。那我刚刚的表现还可以吧？会不会很随便啊？那我一会儿要是说错话了，你一定要帮我改过来。好的，我知道了。我是不是应该去厨房帮叔叔阿姨做饭啊？哎呀，不用，你就坐着吧，啥都不用做。我妈妈很喜欢你的，真的。但是这是我第一次见叔叔阿姨。我喜欢的，我爸妈也一定喜欢。吃一个，好吃吗？来啦！哎，来，叔叔做这么多好吃的了，来，快坐。快坐，小溪。哇，这太丰盛了吧！现在可以开饭了。小溪，这些都是你阿姨亲手做的家常菜，也不知道你合不合口。叔叔阿姨，我完全不挑食的。小溪啊，今天我做的都是你喜欢吃的啊，多吃点。你喜欢吃的胡萝卜，这个你多吃一点啊。怎么样？味道怎么样？哎呦，来，喝点水。先喝点水来。来，喝点水。慢点吃，你看这孩子。慢慢吃。哎呦，阿姨，你做的真的很好吃。
好吃就多吃点，慢点吃啊。哎，还有这个，慢吃，慢吃。这个你吃点。来吧，爸，吃吧。好好好。这个甜的西红柿，来吃一大口。妈，你别塞了，自己吃吧。阿姨你也小西吃啊，来我看你吃我咱们也吃高兴，来多吃点啊。